比赛开始之前，我为各位再介绍一下我们整个第一赛段的比赛规则。我们这一赛段叫做盲盒抢金赛，我们有60组演员，依次会按照顺位进行表演。表演结束之后，整个的候场演员会向他发起挑战。在挑战者亮相之前，台上的演员是完全不知道谁是最后的挑战者的。和所有的观众朋友一起，我们像开盲盒一样迎接挑战的演员。每次挑战最多开放2个挑战席位。他们所有人如果愿意挑战的人多，那头排名高的人优先获得挑战的权利。所以最后的挑战会是1v1或者1v1v1，赢的晋级，输的待定。如果台上的人没有人挑战，则直接晋级。全场我们一共是220票，216位观众加上我们4位气氛组组长，1人1票。表演过程中随时都可以为台上的演员投票。为什么是盲盒抢金赛呢？如果台上这位演员得票超过或者等于200票的时候，即刻开启金牌挑战，同时也是2个席位，但是赢的人除了直接晋级之外，还会获得1块复活金牌，在后面的赛段会发挥它的作用。那咱们就开始今年的表演，好不好？这句话说了快10年了，开场演员不容易，所以愿意选择承担开场的，我们多给他鼓励，好不好？他是谁呢？他是去年的冠军，我们欢迎翟佳宁。人生中第一次来到这么大舞台，老翟家祖坟冒青烟了，真的，真想一直比下去，比到集体猝死啊！2025喜剧之王年度总冠军。大家好，我是脱口秀演员翟佳宁，非常开心来到《喜剧之王单口季》第3季，挺难得的。这从节目诞生开始我就在嘛，还是有点成就感的。翟佳宁今年能回归来比赛，他已经不再需要通过比赛的名次来证明自己，因为我名次不可能有原来好了。哦，他是来比赛的，是吧？我以为他是来开场的，我就觉得他真是真爱创作呀，没尽兴。我认为很多熟悉我的观众，他就是应该知道我的风格的。然后所以说，我想现在以这个状态，能多讲一些我心里真正想表达的话题吧。大翟，我更希望他能够100%的释放自己。在今年喜诞3这么多的选手里面，愿意去主动为所有的演员开一个好的场，真的非常有担当。就是我觉得他属于舞台，我感觉他有一种那种战士的感觉，特别的酷。开场确实原来有压力，但总得有个开场啊，开呗，无所谓啊。哎，谢谢，还有，谢，好，哎呦，好嘞，好，谢谢大家，我是安宁，谢谢。特别开心啊，又回到咱们这个熟悉的舞台了，真的，本来以为能当魔王呢，真的。然后节目组就跟我说：“翟呀，你回来比吧，很多老选手都不来了，你得回来呀。”我说：“为啥？”他说：“因为你有担当。”我说：“行，我担当。”然后那你能不能再给开个场啊？我说：“为啥？因为你有担当。”我现在夺完冠之后就是怎么说，冷不丁单就2当，现在单就2当。还有好笑搁后头呢，真的还有那选手问我呢，翟哥你去年都夺冠了也没爆火，还回来比啥呀？我说你别管火不火，我就问你担当不担当。朋友们，说实话，夺完冠之后还是获得很多的，真的。借爱奇艺的福，我从去年夺冠到现在不到半年的时间，都会参加一些精致的名利活动，到现在走了3回红毯。你放心，不用呕，肯定没好话，妹子。咱们这种喜剧演员在那种活动里是最没存在感的，真的。所以说你在那种活动里就纯是长见识，一进飞机场就长见识，没见过那么多长枪短炮怼着拍。我一点不骗你，我搁苏宁电器里都没见过那么多单反相机。不好意思，我搁天猫电器里都没见过那么多单反相机。哎呦，
你们见过现在粉丝拍摄的设备卷到什么程度了吗？我看一个妹妹手里拿这么大的云台，然后中间架着单反，单反前面是短焦，完了左边有扩展架夹她的 GoPro， 右边扩展架夹她手机，手机前面又一个长焦。我说这要拍啥呀？要给你哥拍核磁共振呢呀？妹妹手里拿那摄像头比那红绿灯摄像头都多，我感觉我跟身边经过快点得扣我6分啊，那都。他们拿这么多的设备就拍那些哥哥，我不理解啊，那些哥哥一点也不配合。那你们见过明星在机场的穿搭没有？严严实实，一个墨镜遮住半边脸，一个鸭舌帽扣到鼻梁，口罩又罩上了，完了一个帽衫又扣上。我说啥意思啊？耳朵也不让看呐。朋友们，抢银行还得露俩眼睛呢。我说这多余了，直接拿牛皮纸扣上不就完了吗？不太理解啊。旁边有的路过还不知道，还问我呢，兄弟，你瞅这什么人，感觉这么厉害？我说不知道啊，瞅穿搭像阿拉伯人呢，瞅着像。长见识。而且你会被明星分配到同一个就是商务舱头等舱里。哎，朋友们，说实话，我喜欢商务舱，但不太喜欢跟明星一起坐商务舱。为什么？因为一眼就能看出来你是那人群里最喜欢商务舱的人。我当时是最素的，真的，我前后左右都是顶流，我那个状态特别像满汉全席桌子中间放着盘拍黄瓜，整个商务舱里所有人都戴口罩，就我不戴。那个画面特别像我2月没洗澡给人哥哥熏着了，你知道吗？而且很多这些明星有狂热的粉丝跟他这趟飞机，我当时坐过道，很多粉丝都不认识我，但每一个从我身边经过的粉丝，没有一个感觉我德不配位能坐在那儿。每一个路过我的人都给我肯定的眼神儿。这保镖请到位了，这。我说是，我有担当，我有担当。那最倒霉就有那么兴崩2个认识你的，跟前面的人说，哎，这不是保镖，这我搁线下活动见过，这叫翟佳宁。那人就回他啊，翟佳宁是哪个站姐啊？我怎么没见过呢？他怎么买这么好的票呢？哎，朋友们，说实话，我调侃了人粉丝老师是吧？但我说实话，我当时参加完这3个活动，对粉丝就是羡慕。现场有追星的朋友吗？有。这些啊，说实话，朋友们，剩下不追星的我都可怜你们。咱们这种不追星的，跟那些追星的朋友不一样，他们获得的快乐应该是咱们的10000倍。真的，我反思了一下，咱们作为脱口秀演员，就生产快乐能力这件事上，跟真正的顶流明星比，我就是废物。我想让大家快乐，写段子得什么找主题、找共鸣、写段子、写梗、翻3番。我看现场哥哥就提了一下裤子。对，现场就，哎，行了，不要骗彼此了，啊，晚了。我当时都没明白，我说啊，咋的了？咱们又要办奥运会了吗？我一点不骗你们朋友们，就他哥哥提裤子的时候，哪怕我在旁边就脱裤子，没人能发现都。当天晚上结束活动之后，我就给付航发微信，真的，我说兄弟，这才是真正的 passion。我原来以为付航的就是 passion， 付航现在在我心里顶多就是 a little bit exciting 的，完全比不了。朋友们，你相信我，追星获得的快乐是普通人10000倍，但你也不用太羡慕他，他们要承受的也是咱们的10000倍。你看，咱们都看没看过那个视频？王嘉尔演唱会上给一个女观众请在舞台中央，完了他把头埋怀里，你看光提就开心，你看着没？能看出来那个女观众是发自内心、歇斯底里的快乐，对吧？那就相当于多巴胺开关都摁坏了，那就是。所有人都羡慕她，只有我特别担心她。朋友们，你想啊，那个姑娘也就20、30岁呀，她未来还有50、60年的人生要走啊，但她快乐到头了。那以后咋办呢？
再快乐的事儿也刺激不了他了。你想以后他中了1000万，孩子考上清华北大也得拍大腿，还是那天更带劲儿。你想想，人生4大喜事久旱逢甘霖，他乡遇故知，东方花烛夜，金榜题名时，哪个能比得上怀抱王嘉尔啊？所以朋友们，最后我真感觉咱脱口秀演员跟人明星干的事儿都不太一样。所以有些配套的待遇，咱没有必要也配套。我当时很震惊，不明白那个经纪公司还给我请了个摄影师，拍了我1晚上。结束之后，我就找一摄影老师说：“老师，你把那个文件发给我呗，我那个想写段子，找点素材。”给我发过来，那文件35个 G， 网盘不开会员得下1个月，下1个月。我就开个会员，把那文件下来打开，那文件名叫翟佳宁晚会，我一打开一看，全是谭健伺候去。我就在上千张个谭健次里找翟佳宁，一找就能找着，人家看着就是烦，我就给翟佳宁全删了。35个 G 给我全删了，那文件还剩35个 G 呀。祝各位生活愉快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翟佳宁，喜欢他新浪微博的朋友一定记得为他投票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3、2、1。爱情。